一个阴天，你在家百无聊赖，打开朋友圈，刷到你心心念念的女神分手的消息，像一束阳光穿破了乌云，照进你的心间。看着女生3年的恋情宣告结束，你知道你的机会来了。你点开女生的聊天框，就要发送“我喜欢你”，却被栗子一把拦下。停下！你的女生刚分手，你开心的手指抖，点开女生对话框，一句“爱你”将出口，打咩。我知道，你想着可能女生刚分手的时候最需要男人关心，需要耐心倾听，需要个肩膀嘤，你都当备胎这么久，正好抓住机会趁虚而入，一把拿下，皆大欢喜。可是你有想过这样自己能在女神温柔乡里待多久吗？我告诉你，不出2月，你肯定被她遗忘在神秘北极圈阿拉斯加的山巅，女生的笑脸只会在你摸不着的海角天边。咱们要搞清楚啊，你是情场老手吗？和女生谈恋爱只是为了你短暂的虚荣，还是你只是一个纯情男同学，甚至是一个备胎，但是真心喜欢这个女生？如果是后者，你这个时候自以为聪明的趁虚而入，结果就是不久后重新领上爱的号码牌，灰溜溜去后面排队回归备胎之路。很多帖子不知道，一个女生结束一段恋爱，她是需要疗伤期的。刚受过情伤的女生是没有办法全身心投入新感情的。这时候很多渣男会急不可耐的往上凑，那是因为他们只把女生当做一块大肥肉，他们并不喜欢这个女生啊，不过是专业对口。人家玩的就是细海岸，要的只是及时行动后全身而退的短暂绚烂。但你不一样啊，你真心喜欢这个女生，还一直在备胎边缘摸爬滚打，好不容易等女生分手，你就上赶着当牛做马，像饿了1个礼拜的要饭了，终于等到大户人家发粥，削尖了脑袋往人家身边凑。再加上你本身就是他旗下预备队的，对他来说，你们都老实人了还安全，刚好呢成为了他报复性消费的好产品。他可能是会接受你，有那么3成的可能是因为感动，但肯定不会是因为喜欢。所以说，你这时候给他依靠，就是在给自己挖坑跳。不仅要作为疗伤工具人陪他走出痛苦，面对他的不稳定情绪，无法享受恋爱甜蜜，还要准备好被他拎出来和前男友 PK， 是真的会气。1、2个月后，他从上段恋情的负面情绪中出来了，你也可以留在这段不好的回忆里面了。你急着在这时与他相恋，就是短暂的自我欺骗，最后只会换来相看两厌。还有一种情况是，女生上段感情结束得很干净利落，但是你真的觉得一分手就进入下一段关系的人，能有时间过渡和反思吗？如此迫不及待，很难不怀疑他是一个做事冲动的人，也没有思考过如何好好经营一段恋爱关系。你和他在一起，不是抱着铁耙子亲嘴，自己找钉子碰吗？既然你这么喜欢他，那我们肯定是要追的，但不是这个时候。咱们要做的很简单，首先是保持正常的交往，不要冒进。遇到有机会聊天的时候，比如他给你的社交平台点赞了，你就试探性的联系一下。如果女生反馈不错，就可以开始铺垫感情了。我们要先让女生习惯自己的存在，再成为她感情上的寄托。聊了一段时间，2个人状态一直不错的话，铁子们可以尝试和女生在睡前聊天。从心理学上讲，人们在夜里或者灯光昏暗的情况下，由于接收到各类感官上的刺激会比白天少，因此呢，咱们的注意力更容易集中在自身的感情状况上。这时候和女生聊天，她就更加容易动情，你也更容易走进她的心灵，也不用聊得停不下来啊。当你觉得女生心情不错的时候，就可以说晚安了，让她觉得你很为她考虑。除了聊天的时间，我们也可以从聊天的内容上下功夫，比如你的话题引发了共鸣，又比如你看完了栗子主页的视频，掌握了许多聊天技巧，可以拿捏女生的心情，懂得如何在聊天中调动对方的情绪，让女生发觉你真的很有趣。注意啊，一定是正常聊天，不要骗，否则男入女生眼，需求感若藏不住，只会被打脸。同时，这是你重建形象的好时机，多向女生展示你的闪光点，建立吸引力，引起女生的好奇，让她有继续和你交流的兴趣。当你感觉女生已经走出失恋阴影，那就可以进入正常的恋爱程序了。如果你心里纠结犹豫不决，可以私信栗子情商2字，我来帮你分析分析。最后提醒各位老铁啊，受过情伤的女生脆弱，但这不是你捡漏的机会，毕竟感情不到位，那技术全白费。修炼爱情，关注栗子。